深澳线的前身为日治时期的金瓜石线，是台铁支线中坡度最陡的铁路。该支线系1935年日本矿业株式会社台金公司为将开采的金矿、铜矿等矿砂输出，在水南洞、莲洞至庚子寮港、海滨间新建的轻便铁道，轨距762公里。1936年，八尺门港旁的矿砂装船厂完工，再将原铁道延伸经深澳、八斗子至八尺门，全长计12.2公里，名为金瓜石线。台湾光复后，为运送煤炭至深澳火力电厂，于1965年从瑞芳至深澳长6公里的距离，先行通车开放货运。此时金瓜石线仍维持营运，至1966年，台铁以金瓜石线旧路基新建自八斗子、深澳、瑞滨、海滨到莲洞，轨距为1067公里的铁路。深澳线正式自瑞芳延长至莲洞，深澳线于1966年正式通车，同时金瓜石线轻便铁道功成身退。1935年，在水南洞、莲洞至庚子寮港、海滨间新建金瓜石线，莲洞车站前身为金瓜石线至水南洞，于1967年深澳线延伸通车。车站后方可看见阴阳海，站内设有供蒸汽机车排放碳渣的古道，以及供给机车锅炉加水之设备，并有圆形大水塔在水雷山下，以供储存补给。1986年，站体为因应北部滨海公路路面拓宽而拆除铲平，随后1989年深澳线才撤而正式废止。水南洞至八斗子的轻便铁路使金瓜石金矿产量大增，1938年最高峰更达近7万两。当时金瓜石被誉为亚洲第一贵金属矿山，曾聚集8万人在此一圆淘金梦。金瓜石采矿终止后人烟稀少，却引来不少艺术家及民宿在此落脚。在水南洞往金瓜石的路上，可见大小民宿散落一旁。2004年更成立黄金博物园区，与大众分享金瓜石矿业的发展历程及其昔日风华。海滨车站于1935年启用，日治时期旧名为庚子寮，1967年改为深澳线海滨车站，1989年随着深澳线停驶而废止。站前道路因经过拓宽与加高，因此形成道路边坡紧邻站房的情况。金瓜石线瑞滨车站于1936年启用，1967年改立深澳线，1989年停止客运服务。滨海公路扩增的山侧二线道即为瑞滨车站月台原址。深澳车站系为提供深澳火力电厂燃煤而设置的车站，于1962年启用，1989年深澳线才撤，停止客运服务。2019年八斗子站至深澳站之间，利用既有轨道设置铁路自行车，全长1.3公里。金瓜石线八斗子车站于1936年启用，于1967年隶属深澳线，有北台湾多良车站的美誉，曾于1989年随深澳线裁撤停止客运服务。2014年局部复驶的深澳线列车改由本站折返。八斗子车站是金瓜石采矿时期的重要车站，该站离海很近，与海之间仅隔台二线滨海公路，火车行经此段，在车上就能欣赏海景。车站附近的八斗子渔港是北部最大的专业化渔港，系由荣工处于1985年采现代化施工方式完成。该渔港可容纳20吨级渔船1200艘，对渔业发展及渔民生命财产安全极有注意。时任行政院长的蒋经国先生曾亲临八斗子渔港视察。八尺门作为矿产装卸码头的历史相当久，
从1920年即有台车轨道供载运矿产使用。金瓜石线八尺门车站于1936年启用，金瓜石矿区的金铜矿便是经由金瓜石线从水南洞车站运送至八尺门车站，最后从八尺门车站旁的装货码头装船，转水运至牛稠港，经由基隆港出口到日本。建基矿区于1955年新辟，1987年收坑，33年间总产量大约354万公吨，在台煤产量排名第四。此区煤层西侧有鹿头显于地表，往东则延伸没入海底。二次大战前一直未被开发，建基初期是陆域开采，直到1966年完成海底大斜坑开凿工程后，才开始开发深部煤田。开采的最大深度是海平面下500公尺。建基煤矿33年来为深澳火力电厂提供足够的煤矿，帮助台湾度过70年代能源危机，是台湾发展史上重要的一页。深澳火力发电所位于建基矿场旁，于1960年完工，总装置容量40万千瓦，为全球最先进的发电设备之一。启用时超越大关电厂，成为台湾最大的发电厂，占全台发电量之37%，曾经是二战后东南亚发电量最大的发电厂。海科馆车站于2014年深澳线副驶时启用，是台铁地理位置最北的车站，西为提供国立海洋科技博物馆联外交通而设立的车站。海科馆于2013年开幕，园区内设有全台唯一博物馆车站月台，兼具展示、教育、研究、收藏、休闲与娱乐的功能，以激发人们亲近海洋、认识海洋、善待海洋、永续海洋为使命的博物馆。瑞芳车站于1919年建造，分前站及后站。瑞芳后站为深澳线停驶前的专用售票口及旅客出入口，是宜兰线上第一个拥有后站的车站。由于瑞芳附近观光景点众多，此站亦为九份、金瓜石、平溪、深澳等地门户，为前往九份老街、金瓜石、深澳线和平溪线之观光客转乘的观光大站，是台湾极少数站内有日文与韩文标示的车站。深澳线过去曾有客运列车行驶，后改为货运用途，在2007年至2014年间停驶，目前仅提供瑞芳至八斗子的客运服务。1935年新建金瓜石线，1936年金瓜石线延伸至八尺门，1965年为供应深澳电厂新建深澳线，1967年深澳线之八斗子、瑞滨、海滨联动站启用，1977年海滨到联动段停止营运，1968年恢复海滨站为联动站走入历史，1986年联动车站拆除，1989年停办客运，1991年拆除深澳至海滨约 2.6 公里铁路，2007年深澳线全线停驶，2014年深澳线部分复驶，海科馆车站启用，2019年铁道自行车道完工启用。金瓜石线为昔日淘金者的天堂，是深澳线的前身。深澳线因深澳电厂的光环而风光一时，曾与平溪线并驾齐驱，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但随着矿源迈进，煤矿减产，发电厂停用，运煤需求消失，最后功成身退。深澳支线因产业需求而兴起，也因产业消失而停驶。2014年海科馆启用，使深澳支线再度复驶，成为一条美丽的观光路线。